瘸腿新郎拍了拍床边，示意新娘过来洞房。女孩当即坐了下来，男人随即朝着她靠近。就在女孩心跳加速的时候，男人却突然咳嗽起来，女孩顿时被吓了一跳。眼看男人喘不过气，她顿时有些慌乱。男人死死拽住了女孩，这把女孩吓得不敢说话。可下一秒，男人却恢复了正常。害怕。男人随即把跟班叫了进来，只因他要坐着轮椅离开。临走之前，他让女孩收起小聪明，因为王府是个是非之地，自己对这桩婚事也没有兴趣。要是女孩愿意，他们之间可以相安无事；要是不愿意，1年后他可以给女孩一封和离书。随即他比了一个离开的手势。殊不知女孩嫁给瘸腿男人没有反抗，只因她是真心想嫁过来，刚刚还把嫁妆送给男人表白。殊不知两人此前就见过，男人曾经在沙匪手上救过她，而女孩在男人落难的时候还给男人递上了一包绿豆糕，正是靠着这包糕点，男人才在大牢中活了下来。